又买了一袋崭新的虾蚵，又头次今天把它给整理了。把这你看搞这样一条上去，这样也是说护整啊，保护。天气太热，外套脱了。这个中间必须搞上一条，因为怕下面障碍物。一直这样弄下去，又下了血本了。所以排20块，也就是说23鱼丸。这样要把它卸起来，就是一张一张的这样卸。就这样一张一张的卸着，来，朋友们好，我是阿元。上午去买了一些鱼丸，全部弄好了。下午我得一个人出来赶海，因为现在快要春播了，老婆也得田里把那些田给弄好了，准备春耕。我得自己一个人拿着相机，走。这个是什么坑？哇，这个坑可以啊！这个坑要不要把它咬干了？看看里面有没有破。将近1米了，有坑。又抬我了，又抬我了！这么凶干嘛？情况在这里啊！这个坑，正容叫我一个阿元啊，这个应该叫芝麻坑啊！哇，就是够大！这一只石头蟹，再过一段10来天左右，它就脱壳了，因为这一段挺肥的。这个欧轮子有做菜的，是不是宝啊？海边欠这种坑直径有80公分，深度有1米左右的，到底是什么地质形成的？这也抓了脸丝，到别处去再赶赶哈。连个还利落，哇，连个吸得挺紧的，连个还在一起拥抱。到下面去找，因为今天刚才救了一个，这边也捡螺的，我帮他救，帮我拍一下。哇，你看这里也有一个，哇，石头蟹，过圈了。还有你看。海葵这么多，你看，哇，这才叫真正的海葵，因为它等下里面都是水分吸了，就只剩下一点点，那就不用了，换回原位。哇，这里有一个大坑，这个水坑挺大的，以后我得把这个坑给搞掉。这个坑面积够大，因为水也挺浑浊的，这里面肯定。野货挺多的，海鲜挺多的。走回去，财主也快闪了，也不好弄。啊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到底看看里面有什么货？怎么突然消失了？好像听见我的脚步声，就停息了。妈哟，那我就在这里随便找一下，不然就退出来。哇，什么？哇，9万！
9万，赶紧退出，赶紧退出。哇，在这最多里看到一个9万，听到声音，我在洞里捡到9万，要不要给老婆打个电话，问问这9万块钱该怎么解决？试探一下，考验一下老婆。我再打个电话回去，报告一下，看看这我捡到了9万块钱啊，该怎么处置？就该警方就该警方，就该警方处置9万块啊，应该就该警方，免得惹一阵麻烦。好好好好好好。乌头，还有紫菜，还有那个胡萝卜。今天下午一个人出去赶海，听到洞里的那个有野兽声音，传进一看，野兽没有抓到，只捡到了个9万，捡给老婆一个惊喜呀！老婆叫我立马报案。经过派出所，警察了解情况，把我拒之门外。这些钱还是归老婆吧，这是9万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一路以来对我的支持与关注，拜拜。